周少，你不是急着见江总吗？急什么？先把你办了，我再去找他。周少，你让人家嫁到那个老公在这当保安，被他看到了，不好吧？就是要让那个臭保安看见，那样才够刺激。周少，你真坏。 你们在干什么？我们在干什么？你他们看不出来吗？我在玩你老婆呀！你自己都没见过你老婆，这么骚的样子吧？周少，你坏死了！王爱琴，是你要嫁给我的，这2个月我对你掏心掏肺，付出一切，为什么要给我戴绿帽子？这不公平！周少，谁想嫁给这个废物啊？还不是你！ 非要玩什么主动游戏，让人家嫁给他。不过你放心，结婚这2个月，人家没让他碰一指。你觉得这个保安帅不帅？哪有周少帅？如果你和他结婚，他会同意吗？周少，我他妈让你好好陪李总，你说他又丑又老，那咱们就玩个游戏吧。这个保安可比李总年轻帅气多了，想想。 就他妈觉得好刺激！周少，我你他妈什么你？王爱倩，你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。下车，1个月之内结不了婚，咱们让你在江州消失。滚蛋！